土耳其前方是何地界？西德斯人他们取经路上进入了吕俄国，遇到未知的东西。我们铁定跟吕俄国是从来没有产生来过的，它是一个非常大的戏剧效果的一个冲突。全都是你的。顺风，我觉得他跟唐僧已经没有三打那一种冲突，你也可以说是我们刚才的。哎，小李子。 你不要再用这对眼神看我师父。这次的吕俄国，吴坤还是会更加去保护他。悟空，可是你觉得为师有什么本事？师父，你一点本事都没有。猪八戒这一次的，还是那些猪八戒身上的一些毛病吧。你们这里一个公的都没有吗？你聋了？ 女儿国，哪里有妹？你动了色心你，你造坏的你！我的角色比较单纯。哎呦！如果跟女生比较近的时候，就会尴尬。啊！ 你放我们走吧，让我们一行西去吧。这一次最纠结肯定是要哭。非常纠结，唐僧对国王一直都是比较抗拒的。小僧不近女色啊！我也不近女色呀。作为一个僧人，他对过这个情这一关，对唐僧说是一个很大的考验。他们是一个面对非常大的困难，能不能走下去，怎么走下去是一个很大的考验。 师父，只要你一声令下，我就当个天翻地覆。大师兄，师父肯定不会同意的。悟空，还等什么？快啊！